哎呦我的妈！季喜乐在椅子上翻车后，这次他又翻进了沟里。众所周知，当时天津八里台的二姑奶奶喜乐，凭借坐椅子没坐稳而出圈。只见摔倒在地的她爬起来后，好面的她还看看有没有人发现。当时看到这个视频，我都以为她成精了。然而好景不长，才过去不到1年时间，喜乐又滚出圈了。这天她高高兴兴的出来上班，一个翻滚。结果直接翻进了沟里，看到游客众多，好面的他连头都不敢抬起来。喜乐翻进沟里没多长时间，妙音也因为翻滚而翻进了沟里，据说动作都一模一样。只见妙音抱着枕头正在翻滚，不料前面有一个大坑，然后他也以垂直落地的姿势翻进了沟里，没错吧？简直一模一样，不知道他们是怎么做到的。妙音的这一下好像有点摔猛了，爬起来后的他那是气得不行，爬到木架上后，直接就把金虎的玩具给扔了。妙音的这个表现真的太逗了，看来江湖传言，飞云负责貌美如花，金虎负责闲言嘴碎，妙音负责幽默搞笑。看来那不是传言呀，妙音就是这么幽默搞笑。不信你看他玩滑滑梯，我肚子都要笑出来了。嗯